作为一个坦克300的车主，你是否和我一样，为玻璃车窗的这个异响而感到烦恼呢？我今天就想质问一下厂家，就这一个小毛病，为啥从老款的坦克300到25款的坦克300都不能把这个毛病给改正一下？这玩意儿还要传承吗？从老款传到新款上，我这新车几千公里就开始异响，主驾、副驾只要玻璃降到一半，走颠簸路面。就是这个生意，你说闹心不闹心呀？这好歹也10大几20万的车，你就是几万块钱面包壳子，它也不能这样呀，对吧，铁子们呀，是不是呀？我真的不懂厂家为啥就这小毛病不能改进一下。其实这个问题很简单，就是玻璃车窗玻璃这个条压条密封条间隙比较大啊，然后走颠簸路面产生的异响。难道这种问题要我们车主自己动手解决吗？我真的不明白呀，铁子呀。因为我之前在网上也看过，有的车主忍受不了这个异响，自己动手解决了。然后我之前也问过4S店，4S店给我回答啥呀？他说正常。他居然跟我说这个问题是正常的，我也无语了。所以说我也忍受不了了，我今天想办法动手要把这个问题给解决一下。我之前看过网上有车主们分享的怎么解决这个异响的，其实就是啥，很简单，给这个地方要不加点啥呀，密封条，要不把这个打开，这个三角窗打开，搁这里边塞点密封条啥的，让这个缝隙变小一点，它这个异响就解决了。咱们今天也可以尝试一下，看看能不能把这个问题给解决掉。第一步，咱们取下这个三角窗，用这个撬板沿着密封条旁边这儿用力一撬，拿下来了，非常简单，2个卡子。第二步，咱们扒开这个密封条，然后把咱们在网上买的这个单面带胶的这个条子贴到这个车窗框的里边这一侧，贴到这一侧，然后就 OK 了。然后咱们开始施工，这就我已经贴好了，我贴了2层，然后最后把这密封条恢复，把盖板恢复就 OK 了。三角窗咱们已经安装上了，然后现在测试，发现没有异响，但是我发现它降到这个位置的时候，大家看一下，依然有异响，说明这个问题没有彻底解决。它在这个位置的密封是没问题的，卡得挺严的，但是一旦降到这下边就不行了。咱们想彻底解决这个问题，还得再想办法。我现在已经把车窗外边这个密封条拆掉了，咱们再测试。你看，我发现它响的原因就在这个位置，这个地方的间隙比较大，咱们想办法给它解决一下。我把这个3M 的这个密封条给这个导轨这个地方给塞了一点，做一下测试。惊人的发现，兄弟们，不响了，这个问题我彻底解决了。来，开始施工。经过我简单的施工，给这个导轨这个地方塞一点胶条，下边够不着的地方用这个1字改锥给下边就往里边按压了一下，让它导轨间隙变得更小一点，这样就可以解决车窗异响的问题。来，咱们试一下，你看它响吗？不响了吧？在上边不响了吧？其实很简单，就是先把这个三角窗拆掉，把这个胶条扒开，这里边塞一点胶条，然后把这个螺丝拧了，把这个就是黑条子扒掉，把这个盖板偷下来，给这儿塞点胶条，这下边拿改锥给别一下，就解决了坦克300的车窗异响。你学会了吗？